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又到福氣來的時間咯。今日要同大家紹介乜嘅故事呢？要同大家紹介一個有關於人、土地同照顧方式的故事哦。故事話，我哋特別邀請到一位在地的料理先生，看佢用辦用教育同行動來打造自家的理念，實現自家的理想哦。馬上就來分享我哋今日的來賓鍾亞明先生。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美濃星球鍾亞明。哇，歡迎亞明先生來到我哋節目裡邊。亞明先生，你先請教一下哦，你自己本身的工作係做乜嘅呀？那本身呢，就是一個料理跟烘焙的老師。哦，嗰時候前面我冇講唔差嘛，你本身係做一個料理的先生。不過你做一個料理的先生，用辦法同一個前面我哋一兩個主題有講到，純的是不膳食同一個神農教育有關係呢？我會覺得說，本身自己本來就是一個料理人的角色，所以在做食物的時候，是不是除了好吃之外，應該還有其他特別對於環境、土地或是社會效應的這些價值的存在感。所以我會覺得吃這件事情，它本身就關乎了跟食農教育本身的3面6項的議題有關係。哦，故說講就是因為你這個來工作是一類料理的先生，所以你在工作當中從這樣子去看到了這2個關聯性的主題生的食物、純食同一個神農教育的部分。那亞明先生，你這個本身料理的工作的地方係喺客中嗎？不一定，有時候在台南，有時候在美濃，或是六堆，或是全台灣離島，其實都會到處去跑。哇，你們走來走去呢，跟磨汗呢。那這個本身係那家邊人，談紅了，你好像不是客家人，對不對？我不是客家人，我是高雄鹿竹人。哪一方你這個本身喺客中松歌也好也係講推動你這個一個理想也好，就是推動這些事物的時候，會不會因為語言上會有一些困難，或者是然後做過神奇的事情，就是會有一些笑話這樣子？不會啊，但是因為剛嫁進去當美濃星球的時候，當然會有一些話聽不太懂。但是我覺得我們既然進到了自己的第2個家鄉的時候，其實也要稍微學一下家鄉的語言。所以其實，在市場美濃的市場跟羅林嘎在對話的時候，其實都會稍微跟他們聊聊這多少錢啊，然後這是什麼東西呀，然後開始跟自己的婆婆慢慢學一些很簡單的客家的語詞，對，然後就是想說可以這樣子，可以慢慢的融進到這個大家庭裡面去。除了頭講嘅用語言嘅溝通嘅方式咧之外，因為本身我們都提供可能行業同其他族群生活習慣有一些不一樣嘛。那一開始到客中的時候，有沒有讓你不習慣，或者是覺得差異很大的一個地方？其實我覺得不剩食的導入這件事情，其實也跟我成為客家媳婦有關係。哎呦，有蠻講。對。因為其實我在料理的這個前後的經歷，其實都沒有受過很正式的訓練。包括我自己的原生的家庭裡面，其實我們家裡面的女性也不會煮飯。我記得有一次，就是我在切菜的時候，切那個菠菜，然後那個頭就切了一大段掉，然後那個我婆婆說啊沒有，然後我就覺得說，因為我婆婆的這一句啊沒有，就是我就重新去檢視我在處理食材的這個過程有沒有浪費。對，所以其實我覺得我的婆婆算是我的啟蒙。看到切菜的時間都講，哎呦，因為切的安泰全部這麼大的都唔會嘅，關弄很用版再讓你自己有反思的一個機會。你想講人家在做料理的時間，還沒因為安造成了很多會蠢的是不？有的時候甚至還不是食物，它只是食材而已，就已經被浪費掉，會安的一個原因嘛？對對，沒有錯。我們都知道，哈港你歸島會本你講，很節儉，歸上腔。那客家人對於剩食，你有沒有發現說，他們對於食材也講料理的部分，有特別去符合到你這個不剩食這個理想，你不會做飯，有嗎？有哦，我覺得嫁進去，尤其是到美濃星球之後，大大的顛覆我對食材的看法。對。比如說，像每年1月的時候，白玉蘿蔔產季的時候，我第一次知道說，原來蘿蔔的葉子可以拿來用。蘿蔔葉子拿來醃製之後曬乾之後，它竟然成為了可以取代梅乾菜的蘿蔔苗，我就覺得哇，這個太神奇了。再來就是，我覺得我第一次到客莊的時候，其實
在美容的時候，其實不是吃所謂的四溫四炒哈，我們的那個客莊名菜，而是呢，我婆婆就是她拿的那個酥挑這酥挑也不是原民的食物嗎？食材嗎？怎麼會在美容出現？我就說，原來美容人他們會利用田埂空餘的閒暇的地方去種植自己額外所需的這些食材，然後我就覺得說。哇，那個時候我永遠記得那一道菜叫做酥挑燉豬咪。對，就覺得，這道菜就永遠在我心裡面烙下了一個很深很深的印記。對，所以我會覺得，客莊人對我來說，他不僅善用他生活周遭的這一些可利用的這一些，應該說範圍，或是說利用的這些空間之外，再加上他們在操作食物上面，其實也是很符合所謂的零剩食這個精神。就會對省飯之中一步一步觀察到了很看到啊，漸漸的也受到這樣的影響，所以你才開始有在推動那個零剩食和沒存，要等師傅不會存它了這個觀念同理念嘛。那在這個過程當中是真的是什麼時候開始推動做了一個課程，還是說一開始只是先從自己的家庭啊、生活周遭啊哪一推動？一開始其實我就是先從自己的孩子，我自己的孩子，我讓孩子他在自己的課餘環境裡面，然後那個去品嘗、了解食物的一個真實的原味之外，再來就是可能我料理的時候，我就盡量不削皮，因為我覺得削皮這件事情好像它也會消掉一些營養之外，其實它也會就是造成一些浪費。然後包括保存食物的方式，比如說客莊很喜歡做醃製，所以醃製文化其實是在客莊裡面非常重要的一個精神的存在。比如說風筒薑啊，或者是說像米農很喜歡吃那個豆腐。豆腐乳，或是板豆腐這些東西，或是挑呢這些東西，其實我都覺得說，它其實本來就是在融入在生活裡面的食物，可是我們怎麼樣可以讓它完全的被發揮出來，而不要產生說一點點浪費這樣子。所以在這裡面，其實我先從我的生活去改善。然後，因為我本身也有經營一家餐廳，然後我在餐廳裡面的料理的設計裡面也融入了這樣子零浪費的精神。然後再回到了，比如說我受到了邀請到社區大學去做教學的時候，我們在社區大學也開了一叫零剩食創意廚房。那我也希望跟米農的鄉親們可以一起共創，就是我們對於食物的見解這個部分，它是不是可以讓食物的利用可以發揮更大的效益？按你講到那個新年呢，同這個婆婆頭都有講到這兩個例子嘛。那在推動那個零剩食那個理想理念的時間，你自己的觀察來講，就新年呢同種批也兩個族群，大家的那個反應很踴躍啊。我記得一開始在推零剩食的時候啊，我覺得大家的印象裡面都覺得說，是清冰箱嗎？還是噴？台語的噴哈，廚餘這件事情。那我說其實不是，我們應該是說怎麼樣把它好好吃、好好用完這件事情，它的概念是非常重要的。當然，我們一般的客莊都是在農村比較居多哈，但都市會比較少一點。在都市在農村的話，其實我們在處理的部分可以用堆肥的方式去做處理嘛，然後可能我們後面就有田地了啊，直接可以堆肥。但是在都市可能就不太一樣，因為我相信還是會有很多客莊的移居者，他是在都市裡面去生存、去就業的。對，所以怎麼樣把它可以讓農村有一個方式，然後在都市裡面又有一個方式。所以可能在操作上面，我們可能就要因地制宜。比如說在農村推廣的時候，我們是以農村的視角，因為離產地比較近，那可能我們取得食材的部位啊，或者取得食材的成長歷程的不同，可能取得的成熟度也不太一樣。那它的操作度的面向就會比較豐富一點。可是，在都市的時候呢，可能我們面臨的是，比如說零售業者或是大賣場。那可能我們在辨識的角度，或者在操作上的角度就會不一樣。所以其實不論是在客莊的任何一個分部，我剛才講的農村或是都市這個部分，我們都可以用不同的視角去揣摩，就是怎麼樣把不浪費這件事情跟你的生活領域連接在一起。你講到都市都會同鄉下啦，就簡單來講，我們回歸到剛剛前面有問到，那以小朋友來講就好了。
一個零剩食的觀念，都市的小朋友同學種的小朋友、鄉下的小朋友，哪一個大家接受的程度會比較高？因為森林的可能會講，看到你講的，有可能會第一個反應說，這個不是噴嗎？我是說廚餘按哪一個反應，是不是？在都市的小孩可能對於這樣的反應夠台，也還講熊哈森林呢就比較能夠接受。你有觀察到這樣子的現象或者是一個觀點嗎？其實我覺得在鄉下這些森林內的話，其實因為他們在接觸到生產這件事情會比較頻繁。頻率會比較高一點，可是，在都市的孩子，他可能，比如說，他可能就認為西瓜長在樹上這件事，有可能哦。所以我們就會覺得說，兩種孩子的角度看着食物的角度是不太一樣的，但是我們會覺得五感體驗變得非常的重要，不是只有口頭上面的論述說吃這個吃蛹久了很有營養哦，不要那個雕菜也很好吃啊，看起來有很鮮豔的紫色啊，所以你應該要多多吃雕菜，即使它吃起來軟軟的，小朋友還是不喜歡。所以其實我們像小朋友的話，我們就會從小朋友的10大恐怖食物着手。比如說小朋友不喜歡吃的那個苦瓜，然後青椒這些東西，怎麼樣讓他們變得接受這件事情？當然，都市的孩子跟那個在農村長大的孩子，他們對於食物的理解力道是不一樣的。透過學校的這些開設的食農教育過程裡面，可以讓孩子更加速的去理解他的主要的精神在哪裡。觀眾朋友，沒想到可能生活之中同一個純食同食農的教育按有關係呢。不過其中用辦去這行又有用辦神奇的故事呢。休息一下，冇走開哦，馬上過來同大家繼續來分享。前面我們的葉明先生有講到，佢喺用辦加啲學種之後，透過同我們的學種的文化啦、生活有接觸到之後呢，開始想來推動一個不剩食、零剩食一個觀念同食農教育。不過等下第二要用辦去做行通來出行一條嘅事情呢，繼續來請教一下葉明先生咯。葉明先生，前面有講到一條嘅理想不剩食跟食農教育能作為軌道的事情嘛，但是我真的還是想要強調一下先生，到底我們的食農教育同一個純食不剩食，第二個核心理念也係講價值都在體內。其實食農教育它所使用的這些方法，只是要培養我們的素養。對，我們對於食物的素養在哪裡？比如說我們在講不剩食這件事情，大家都覺得說好像是吃不完的丟掉的。其實我覺得有時候觀念的引導也很重要，所以在食農教育裡面，其實它有講到農業的環境、農法、飲食文化、食品安全，這些的面向。所以我們只要在選食的部分有一個觀念有偏差，可能它就會影響到你浪費的行為。所以浪費的行為，它可能不是在量販店，或是農業，或是生產者，而是本身在消費者自己本身的一個公民教育的部分。這麼一個舉例好了，就是可能我們在講農業這件事情的時候，可能最明顯的就是可能有機，或者是慣行農業，有噴藥跟沒噴藥，這麼講比較籠統一點。但是我們可能會覺得說，如果相對的那些安全用藥或是沒有用藥的友善農業，那他們到底是不是安全的呢？就很多的論述就會有持不同的想法這件事情。但是我們暫且不論農法這件事情，因為我們覺得這是生產者的良心，對。但是我們會覺得說，如果當你拿到了一把或是一份很健康的食材的時候，到了你家的冰箱，你有可能因為你放的位置不對，或者是說你放太久，它壞掉了，那它就會淪落到被丟掉的命運。這個是還沒有烹煮前的剩食。那烹煮後的剩食，我相信應該很多媽媽可能她不太懂得去掌握烹煮的分量這件事情的時候，她有時候可能煮太多了，
比如說可能煮完之後孩子沒有回來吃，老公加班也沒有回來，家裡面剩他一個，然後可能煮了一鍋的食物的部分，他可能就要分好幾天把它吃完这件事情。甚至說有些人可能他不太習慣吃隔夜菜，他可能当餐吃不完就把它倒掉了。這是没有吃完的剩食。然後還有就是我們在講的基改非基改，我想大家都非常的清楚，就是跟有的人覺得說非基改比較好，然後基改比較不好，那可能他在選擇食材購買採購行為的上面，可能他就會有一些不同的見解。那相信啊，今天不論是國產或是進口這件事情，都會有所謂的有效期限。那如果說當你的觀念有一點點偏差，你可能覺得這個我本來每個人選擇時，我就有一個習慣嘛，我可能我有我認為好的，跟我認為不好的。如果你認為不好的，它不見得就是真的不好，只是你個人感官上面的不喜歡。那可能它的效期到了，那它就要等着被丟掉，因為改標就是違法嘛。所以我們就覺得說，觀念上面的偏差，或是觀念上面的不健全，它也會造成了浪費。所以其實我們就講食農教育，它本身就是在建立你在選食、擇食、吃食的這個素養。有建立完全了之後，你把它徹底的、真的很理解的把它融入到你的生活裡面的時候，其實它就會減少浪費的產生。因為畢竟浪費產生之後，其實我們就必須要耗盡很多政府的資源來去把它解決掉。那其實它也不是一件好的事情。所以是不是因為這樣子，你們還有去特別針對這個部分，林勝時啊，也還公司農高有去推動了教材，甚至於除了規劃的書啊，可能根本你帶了規劃，這都是有關係的書嗎？對的，基本上我們在推食物浪費、林勝時這個精神的時候，除了實作的部分，但是實作其實也有經過考量的整個程序的部分。比如說我們在講的，我們料理門檻不要太高。比如說，如果說我在哈總教料理課的時候，那個阿婆們就說：“哎呦，那個太複雜了，煮一個對，煮一頓菜還要準備那麼多東西，他們可能就沒有耐性了。因為阿婆個性都比較急一點，他都希望趕快把它做完這件事。對，然後我們就會覺得說，對，我們應該要讓他把所有的流程都把它簡化掉，把它簡化到很簡單的時候，大家就原來做零浪費這件事情，其實不需要多付出一些時間跟精力，讓它很自然流暢的在你的料理程序裡面去做處理就可以了。所以在課程的時候，其實就想說就是把它簡化。那除了課程之外，我們的教材可能透過工具書不胜時的美味魔法，或者是說可能是我自己那個工作室的粉專，然後去宣導一些，比如說今天看到的一些標示上面的問題的疑慮，有效期限跟賞味期限它的差距是在哪裡？或者是說你在購買食物的時候，或是說你在買海鮮的時候，你怎麼樣去做辨識？條都有講到一個安貼的一本工具書嘛，可以再繼續深入的同大家分享一下一本工具書，好冇？它的內容啊，還有大家推薦本大家這本書的內容到底在什麼地方？這本書的內容呢，基本上我們先從處理食材開始。比如說一般我們在處理食材的時候，就很習慣去頭去尾、去皮、去籽。其實，我們在學料理的時候，相信大家的經驗都是一樣。我們可能是長輩教我們，媽媽教我們，或者是阿媽教我們這樣子，或者說自己看食譜書這樣子操作。那其實沒有任何一個食譜書，或是說沒有一個人會跟你講說可以不削皮，或可以不去籽。所以我們就覺得，我們先從減少生廚餘開始。你怎麼樣？把這些我們原本既定印象，我們好像不是被列入可食用部位的這些部位，到底可不可以吃？所以這本書是在講說，如果說今天我們拿到了那個剛剛之前有分享過的蘿蔔葉，如果你拿到蘿蔔葉的時候，那你可不可以把它輕醃製，然後就變成雪裡紅，然後就可以拿去炒絞肉？那你把它曬乾之後，其實它就富有一點點梅乾菜的香氣。對，或者是說蘿蔔皮，你還是不放心，你覺得說蘿蔔要削皮這樣子纖維吃起來比較沒有纖維感會比較好。那削起來的蘿蔔皮，你可不可以拿去做涼拌菜？對。然後比如說你滷了一鍋肉燥，那肉燥你也知道，可能它不可能一天吃得完，它可能會
可能會分好幾天吃得完。那滷肉燥這件事情，那怎麼辦呢？總不能一鍋就跟滷吃好幾個禮拜嘛。那滷肉燥這件事情，它可不可以當然去做其他菜的運用？比如說，可能現在大家吃東西都很西化、西式，可能就是麵包、吐司。那我可不可以把肉燥把它夾在吐司裡面，變成熱壓吐司？這個新的觀點我喜歡。對，然後比如說薯條吃不完，那我可不可以淋點肉燥，然後加點焗烤起司，然後就把它變成一個焗烤薯條的感覺，比較細化一點的，這樣又可以消耗這些吃不完的東西，然後又可以變成一道新的菜。真是有幾多的時間，唔係講人真是愛浪費啊個食物，所以有時間真是。一道菜吃了幾多擺，媽媽也想不出來，真是按照滿意做個好啊，誰你呢又經常說我不要再吃同樣的東西。對，所以說給大家一點某種的想法，也一種方向，某一天人的料理都可以轉化成不一樣啊，這個真的就是一個美味的魔法然後如果也個公技數地步表態出來的。啊，但係唔睇下一個公技數的時間，係唔自家一點唔睇下嘛，係一個唔能夠有一個團隊，就是一個團隊哦，在。收集一大堆資料，然後再編寫這本工具書啊。沒誒，都是自己寫的，就是我利用我這幾年跑產地，然後走入社區，跟這些長輩們互動，然後可能有一些想法之後，我再重新把它改變。其實我覺得要做零剩食這件事情的第一個很重要的觀念，就是先破壞再建設。對。就是大家就是不喜歡它原來的樣子的嘛，好，比如說可能很多人也很恐懼，比如說貂蟬也是很多人不喜歡吃的東西。那你怎麼樣把它掩蓋在你的食物裡面看不到這件事情？像我就很喜歡去，就是把所有的食物都切碎，因為很多人會有那種心理障礙，就是我只要看到它。因為我沒有吃過，但是我只要看到它，我就是不喜歡它，我就連碰都不碰。那所以你料理的一個很基本的手法就是，那你就不要讓討厭的人看到它的存在，把它藏在你的料理裡面。對，等他吃到的時候，他就不會去抗拒。沒有其他人提出自己的觀點來去挑戰你自己的觀點嗎？有很多，尤其是那個羅琳嘎。嘿哦，你有蠻講。那個，因為我們在講的光是。去皮，去頭去尾去皮，像之前那個有教絲瓜，絲瓜，那絲瓜去皮是我們都用刨刀，對不對？好，然後呢，我就想說，那其實我們用刨刀刨的時候，其實會把絲瓜大量的帶有脆感的這個皮把它刨掉。然後我就問羅琳嘎說：“你們絲瓜都是吃嫩嫩的呀，吃剛剛的呀？”他說：“當然是吃嫩嫩的呀。”我都說不是哦，絲瓜要帶有一點點脆口的感覺。所以我說你去餐館吃那個炒絲瓜的時候，你看每盤都很翠綠，吃起來都有口感，不是像我們平常在家煮這樣子軟軟的，然後顏色帶有一點那個綠又變黃的感覺，看起來好像一點都不太好吃這樣子。所以其實我當下的時候，其實都會帶着老人家說，我們來試試另外一種不同處理的方式。所以我們就不是用刨的，我們就是用那個刀子，然後用刮的把皮刮掉。然後我就讓他們比較說，刨下來的皮這麼多，然後用刮的才剩下一點點。我說你看這樣子是不是生廚餘就少很多？當然如果在客莊的話，羅琳嘎會說啊，這個我皮我就拿去後面堆肥就好了。所以這樣的一個處理方式，他們可能不太會認同，他們就好像不太需要剩到這個樣子。對，但是我說其實我們在講的所謂的高齡，現在都是高齡飲食的階段的，所以我們會覺得。讓食物保持適當的咀嚼感，其實是對長者在飲食的部分其實是會比較好的，而且有咀嚼的話，其實它也會就是減緩失智的發生。因為家裡面有老人家，我們就會特別關注這樣的議題，就是我們在從不剩食的這個角度上，一方面減少食物的浪費之外，怎麼樣讓食物變得更好吃這件事情，我覺得是我們要對。應該是說，哈中的長者裡面去做宣導的。那當然有些長者他有很豐富的烹調經驗的時候，他可能會認同我們的做法，就這樣的方式好像還不賴，因為第一也蠻簡單的，然後其實也不太會浪費太多的時間。那當然有些長者他會比較傳統保守一點，他會覺得說他原本這樣的操作就很好了啊，他可能想要了解說還沒有其他烹煮的方式，他可能也不會照着我的意思做。我說沒有關係，因為料理這件事情本來就是要吃得開心，做得開心，
才重要。錯噶啊，尤其迄種觀點的部分，唔係一擺都可以改變的，有可能會2擺、3擺哦，天天的來，哦，大家接觸的，有個觀點，真有可能反轉過來啦吼。觀眾朋友，睇下一下這個節目，大家有了解到講，其實我們這個平時，是唔係得吹，其實還有其他的方式可以去變化哦，真是會有美味魔法發生。不過除了安尼，其他還有幾多神奇的故事，莫走過喲，4B 茶繼續來同大家分享哦。前面有講到，我們葉明先生比較會推動一個重要的食農教育，零剩食一個觀念，唔單槍有去實際考察，甚至於出了幾多的工具書，本大家可以去參考。不過我最有興趣係講，老師在上課的時間啦，到底有發生過哪條個特別的事情，甚至於講，其他嘅課上係沒有針對無強的族群，比如講青年呢，也係講老人家來規劃呢，我們繼續來請教一下葉明先生咯。先生。針對一個無強的族群的事情，因為我們都提講學生有幾多種嘛，尤其是你在社大，有可能係親子的，有可能有青年的，有可能全部係老人家。那你是不是有針對一個不同的客群去設計無強的課程啊？要哦，因為畢竟每個客群他們可能在認知上面、跟操作度上面，還有就是應該是說課程待的時間的容許度可能不太一樣，比如說可能。大人或是年長者，他可能他的容許的時間大概是2堂課，大概是80分鐘左右。可是 Senior 呢，他的待的時間可能大概是25分鐘左右。很短哦，差很多哦。對，如果你的課程當中設計的比較沒有一點點趣味性的話，可能他就沒有耐心，後面會變成都是媽媽在做。所以 Senior 的課程設計的話，可能就是顏色要鮮豔，或是它可能是堆疊。所以你又很喜歡切東西，所以你可能必須要安排某一些橋段，是他自己參與的這些過程會比較多一點，而不是他只是組裝而已。對。然後呢，就是手部的動作就要變多，對，然後就要一邊講一邊介紹，對。那我們就會用一些甜食的東西去吸引所謂的親子課，或者是說讓小朋友不喜歡吃的蔬菜，就像我之前介紹的，就是怎麼樣把它藏在裡面。對，跟他們講說，不可以剩下哈，不可以浪費食物，因為農夫種植這些東西很辛苦哦哈，所以我們就會用這樣堆疊的方式，讓小朋友去可以理解。他到底堆疊出來到底有多好吃，甚至說他回去的時候，可能他就會跟家長說，他每天都要吃這個東西，然後去嘗試這樣子。那如果像比較年長者或者是像大人的話，他的設計的方式就會比較不一樣。像長者他可能個性就會比較急一點，所以長者都會偏向比較實用性的，而且不複雜的，可能就是一鍋煮，一鍋煎，對，可能不需要太繁複的所謂的人家講的手工菜，他可能會覺得說，這個好像他自己在家就可以搞定了這樣子，或者是說可能那個誰來回來的時候，可能他就會比較容易去做處置，對。那如果說像可能是親子的話，可能就會比較不一樣一點，就是可能比如說有時候是媽媽帶小孩，或是爸爸帶小孩這件事情，可是其實我們要教育的是大人，而不是小孩。對，我們就覺得說大人有時候他在對於食物的認知上面，可能會因為自己偏食的習慣，如果自己不吃的食物，絕對不會出現在自己的餐桌上。對，所以我們就想要透過教育小孩子，也順便教育大人，然後利用孩子去教育大人，不要浪費這件事情，因為大人必須要以身作則嘛。對。睇人家嘅上課的過程之中，有看過嗰種，有的時候我們都提供小朋友會嗰堂線上在講嘛嘅嘛，就是說，老師有說該做唔得，做嘛嘅做嘛嘅，那你在過程之中像我講誰你呢去影響他人，他有這樣子的案例嗎？就是說小朋友真的實際上去影響到他人。我記得有一次我是挑戰苦瓜，那時候在嘉義的布袋，嘉義的布袋其實它也是一個親子團，那他們就挑戰苦瓜的食農教育。那我覺得很有趣的是，我們那一天就親自採苦瓜，把自己採的苦瓜帶回去料理教室裡面烹煮苦瓜。所以那個時候大人就說：“那我們今天中午吃什麼？”當然是吃自己摘的苦瓜料理啊。所以我們就挑戰做苦瓜的可爾必斯。哇！
好特別哦，在這邊呢。對，所以小孩子喜歡吃冰冰的東西嘛，甜甜的東西嘛，所以我們就想說，那我們就不要再額外去添加這些果糖啊，所以其他的就是很簡單2樣東西，苦瓜跟可爾比斯。然後我們就把它，因為苦瓜的苦味呢，你必須要透過冰鎮把這個苦味去掉，或是透過汆燙這件事。那我們就想說，好，那我們就用冰鎮嘛，小朋友喜歡吃冰，那剛好冰沙這件事情剛好非常的適合，因為它可以麻痹你對於苦味的這種感覺。那我們就教小朋友，那時候就教小朋友把苦瓜，把去完籽的苦瓜，然後跟很大量的冰塊跟可尔比斯打在一起，而且不濾渣哦，完全不濾渣。然後我就說，小朋友，你可不可以趕快趁冰冰的時候趕快喝掉？果不其然，每個人都續杯。真的嘞，就嗰小朋友可能住宿的副管可能不會是，按你上按你大家，既然可以接受，真是太令我意外了。按你好心你，像一個喺講啲目標啊，促進去規劃一個課程嘛。那唔能有講啲個唔睇米農推動一個理念一個觀念的部分，有針對米農一個菜地法去規劃相關的課程嗎？有，像今年就特別跟美濃農會就是一起去推廣美濃農會的147米谷粉。那我們就是起先就是先從8個家政班的班員，因為它都是屬於比較高齡長者的部分。我們就想說，因為台灣的食米率一直都是拉不上來嘛，那台灣米又那麼好，尤其是美濃147哦，其實年年比賽都有得獎。對，那也有出口到國外去。那我們覺得這麼好的米，如果放着都不把它吃掉，好像有點可惜。那可是呢，除了米飯、米食的應用之外，還沒有其他操作的方式可以去改變呢？那既然農會它有做出米谷粉，那我們就想說，那是不是可以讓家政媽媽們可以用不同的方式去做操作這樣子？那我們那時候是想說，讓米谷粉適當的去取代我們平常麵粉的用量。對，因為第一，米谷粉它沒有麩質，所以它就不會有過敏原上面的問題。再來就是它又是在地米，所以低碳。因為地產地銷嘛，然後再來就是它比較不容易吸油，所以其實如果說我去做一些沾粉炸煎的動作的話，其實也比較健康一點。所以從這3個面向來說的話，我們會覺得它在健康面其實都有很大的優點，所以它是一個很好推廣的食材。所以就想說，平常那個媽媽們他們在做一些煎餅啊、麵糊，像很多人就說，那他要把米谷粉拿來去做木瓜拌，或者是說宴席拌這樣子，我覺得很不錯啊。就是你盡量減少麵粉的用量，因為畢竟現在台灣還不是主要都是麵粉，都是以進口為主哈，因為國產量還是不夠那麼多。那如果說我們可以多多使用米谷粉這件事情，相對的也是增加稻米的使用量，那也是減少浪費的一種方式。你從現場你在推動一個做米谷粉取代的部分的時間，一種食材來講，你能不能事先去練習，也要講去研究嗎？要哦，像比如說米谷粉，它就很適合那種不需要有筋性的產品，比如說它就可以拿來做煎餅、板內啊，或者是說做餅乾，或者是說司康這些東西，或者是少量來取代一些麵包的麵粉的比例，它是可以的。所以其實，在教的過程當中，我們在想說，媽媽們第一還是說不要讓媽媽們覺得，如果從麵粉換成米谷粉之後，會變成我操作上面的困難，而是應該是說減少操作又可以增加營養。如果在這個利多的狀態之下，他會更願意支持這件事。不是說你能在週要吃的幾多擺嘛？那假使講你能吃的要維持沒弄黑的狀況之下，這些成果，可能講的成品還沒有完成的成品，應該講你能還沒有試到完美比例的要的成品，還有沒有東自家手吧？對啊，是這樣子。但是我想特別再分享一個例子，就是比如說。那個我們哈總會不是很喜歡做班的拌食嘛，竹籠拌這些東西嘛，那我們就想說，其實竹籠拌大部分都是糯米做的，然後我們就想說，糯米其實對於長者來說，其實消化不怎麼好，因為它畢竟不是一個非常好消化的東西。可是我們不可能只吃1顆，好吃的那個竹籠拌可能吃2顆、3顆、4顆，3、4、2顆馬上都分。對，然後我就想說，
那是不是我們可以把糯米減量，然後用我們吃飯的米，比如說蓬萊米，就是147米谷粉，把它做一半一半的取代。第一，它又可以變得好消化，好，然後又可以增加它的營養的成分。我覺得這好像也是一個不錯的方式。所以其實，在客家版那個米食裡面，其實我們也想說，也試試的可以用一些米谷粉來去做配方的改變。你在學中推動亞條的零剩食啊，食農教育的部分研究的時間以來，你自己有發現到講，大家有受到一個觀念的影響嗎？我覺得有，是因為我覺得因為媒體嘛，新聞在播，其實我們台灣這幾年都一直在推所謂的淨零碳排。好，那其實淨零碳排它跟食農教育也有關係啊，因為我剛才也有講過說你的農法。你的友善的環境，然後你烹調，你是炸的、煮的、煎的，這些都是影響到你的節能的狀態。還有你食物浪費，因為食物浪費，我剛才講的就是你可能必須要耗費一些政府資源來去做廚餘的處理啊，或是垃圾回收的處理啊，這些都是能源的轉換的消耗。所以我們就想說，其實它是一個全球的議題，當然也是台灣目前各個不論族群，每個人都在做的事情，只是。其實，在客莊裡面，其實這樣的一個傳統文化，我們剛才講的醃製文化或是惜食文化，這其實一直以來都是存在着，只是我們沒有給它一個很專業的名詞，它在做什麼。食農教育其實有，但是以前人不會知道說這叫食農教育。那比如說不浪費這件事情的精神有，但是大家不會覺得說它就叫做惜食。我只是想說，我以前取得食物不容易，所以我想要讓我一整年都有食物可以吃，所以我必須要透過曬乾，必須要透過醃製這件事情，讓我一整年都有非常充沛的食材可以去運用。尤其是講。對頭擺都更加，其實大家都有在做，沒有去特別的強調一個部分。那現在特別提出來之後，本大家再一次去注意一個部分，可以實際上會有行通來支持一個人對頭擺都更加一直都有的觀念，然後。觀眾朋友，今日陽明先生來分享幾精彩的故事，希望大家看過今日的節目之後，真是可以了解原本咱這個客莊客家文化提背就有符合咱更加零剩食同食農教育的精神在提背。最重要的講，希望大家看到之後，真是可以去行通來支持一個惜食不剩食同咱的食農教育的部分哦。今日再一次感謝咱陽明先生帶來精彩的故事同分享，多謝哦！多謝主持人，多謝大家。好，你看到更加有趣的商業麼呢？大家夾夾來聽聽先生來認同一下咯。希望我哋歡喜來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聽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